同学们好，我们继续来讨论活动本第53至58页的答案。第八单元，乡野风光好。活动一，根据课文中作者的想象，连一连。轮胎和石头跳舞，小路把风景分两边，车子闹醒瀑布，瀑布给石头洗澡。活动二，根据课文回答问题。第一题，为什么作者说树木急急地赶路？作者说树木急急地赶路，因为车子向前行驶，所以树木一闪而过，好像匆匆忙忙地往后走。第二题，为什么作者会认为外婆家的榴莲树最懂他的心？因为榴莲树不会移动，无论作者什么时候回去，榴莲树都在家门口，陪着外婆等作者回来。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54页的课文二，鱼米之乡是耕庄。活动一，根据课文回答问题。第一题，是耕庄在吉隆坡的哪个方向？答案是北边。第二题，为什么是耕庄被称为鱼米之乡？因为是耕庄有稻田，也有渔村，答案是 C。活动二，根据课文和图画完成句子。第一题，傍晚渔船三三两两地从海上回来。第二题，工人忙着为鱼虾称重，分门别类。第56页的 B 项，看图写字。第一题，一只耳朵加一个人形成队，队长的队。第二题是北，北边的北。第三题，一条鱼加一只羊形成鲜，新鲜的鲜。第四题，一个女生加一个口，形成如，如果的如。
C 项，用上面的字来填空。第一题，这些鱼虾都很新鲜。第二题，我的家就在学校的北边。第三题，老师要我们排队进教室。第四题，如果下雨，我就不去打球。D 项，把正确的字圈起来。第一题，老师说我这次的表现比上次好。第二题，下雨后，屋外到处是积水。第三题，小河的右岸上有许多小石子。第四题，新鲜的鱼虾是村民准备晚餐的好材料。一项，用以下词语填空。第一题，人民都希望能过丰衣足食的生活。第二题，早上渔民三三两两的出海捕鱼。第三题，农人在阳光下收割稻米，个个汗如雨下。第四题，老师要我们把图书分门别类后放到书架上。最后，我们一起来讨论 F 项，仿例子扩展词句。我们一起来看看例子：一对花车，一对对花车，一对对漂亮的花车。接下来，我们来看第一题：一排树，一排排树，一排排茂盛的树。第二题，一幅画，一幅幅画，一幅幅美丽的画。第三题，一片稻田，一片片稻田，一片片金黄色的稻田。